你现在这个创业的情况，你是怎么评价？包括接下来，现在的话属于起步阶段，是比较忙的一个状态。往后的话，我相信肯定会越来越好的。那你对他，你觉得就是做了哪些付出呢？你跟他买礼物呀，带他出去玩啊，这些都没有？你说物质上面的有，我什么东西我都给他买最贵的，我觉得贵的他不会差，他还嫌弃我。 他说没有以前用心了，那个时候我真的是每天从早上6点多钟忙到大概晚上8点多钟，基本上没有空余的时间，但是这些东西我都记在心里面。就我觉得我是比较能理解他的啊，可能要替他说点话，因为我自己也经历过创业啊，听听以后我觉得感触特别深。如果我跟客户一起在酒桌上的时候，对吧？你在那玩手机。 我真的会觉得很丢人啊！这是个商务场合，对吧？你起码表现假装得要商务一点，稍微帮着我，像女主人一样招呼招呼，对吧？他让你去夹菜，也不见得是看不起你，你懂吧？就是你照顾照顾大家，那么朋友会觉得，哎，我至少选人也是有品位的，你能理解吗？结果呢，你就把我啪掉地上了，别人会因为你。 而都小看我，你理解吗？所以你在这种情况下，你丝毫没有觉得自己做错了，你还抱怨他，给你使眼色，我天哪，给你使眼色，我就没有对你训斥半天已经够好的了。就是你想想，你在这个时候，你有没有想对他创业做点助力呢？你没有，没有也就算了，那你起码在家帮他做做饭啊，温暖关怀一点啊，挺不容易的。你给他点快乐，给他点温馨，给点温暖。 是不是？如果你还想要在一起，双方互相帮助。